日前康瑞台风连日好大雨，造成彰化市安溪东路江南花园城社区地层滑动，28栋25户民宅均裂倾斜。30日上午，台湾省政府主席林郑泽代表总统马英九及行政院长江宜桦，杨副县长代表县长卓伯源致赠安迁救助金给家属，并表达慰问关怀之意。之后，县府也依法在取得所有住户的同意下，进行危险建筑拆除作业。省政府呢，在这一方面也要代表中央来跟各位关心。那我们希望这一些工程呢，能够很顺利。那发生的这种，我们也不想发生的事。但是呢，大家受了很多的委屈跟辛苦啊。我想我们今天跟我跟杨副县长来，也代表卓县长跟中央来关心呢、啊，在这里特别的跟各位报告，希望我们这些事情能够在县政府的大力的努力之下，很快的再恢复新的一个居住啊。那危险的地方就不要再居住，是为了大家的安全。发放他们安住的一个救助金哈，是每口20000元，每户最多100000元哈。那当然，因为这28栋的房子啊，经过专家的鉴定，已经是危楼，不适宜再居住哈。所以我们县政府跟这个屋主都取得协议同意哈，由我们县政府来协助将来拆除啊，预计从今天开始动工拆除哈。工期是14天了，大概不必花那么多时间了哈，我们就会赶快急速把它的拆除哈，避免这个危楼哈造成危险哈。林主席亲自到现场勘察，对于县府设置紧急建筑物安全支撑表示肯定，并嘉许卓县长与县府团队在灾害发生后各项积极快速的处置作为。林主席亲自致赠安迁救助金，并为大家加油打气。我们针对这部分的拆除，我们建设处部分还有府内会成立一个工作站，在我们的原来的那个前进指挥所部分的地方，那共住可以咨询跟服务。那我们现场也会有排我们府内的几位拆除组的轮值人员在这边协助住户，一些如果拆除过程当中遇到一些问题的话，他们也可以做一些询问跟一些那个措施的配套啊。那有关我们执行拆除的时候，那也会有警力的配合啊，那配合我们这边执行维护治安啊，那也管制车辆的进出。心情歹啊，无歹感觉发多，啊无听嘛袂用的。趁钱你要甲阮处理，就算上好的安尼啊，阮就紧互处理安尼啊，安尼啊看到厝安尼嘛是真艰苦。28栋危险建筑拆除作业预计工期14天，县府建设处将持续技术及行政协助，也在现场设置工作站，并为受灾住户提供咨询的服务，同时亦有员警现场驻点管制车辆进出。至于未来关于房屋重建贷款的部分，县府也会积极协助，让灾民在安定优惠的条件下重建家园。公益频道林俊明彰化采访报道。